好，接下来介绍修容工具。这修容工具呢，当然就是以自己的影像来去做讲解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打开我自己的影像，然后接下来去做调整。好，例如说旋转，旋转完毕之后呢，好，针对自己的影像，你要知道说哪里需要修改嘛，对不对？举例来说好了，那我先把自己的影像稍微放大。假如说我今天我针对自己的这个影像的部分，这边有一个修容工具，我要修哪些地方呢？首先你要知道，例如说我们人一定会有那个一些纹，好，例如说这下面的眼袋，对不对？能不能把它修掉？还有像这个毛细孔放大，好，那个岁月的累积的，例如说抬头纹，那脖子上面有纹路哦，如果你愿意继续去修的话，这都是需要修的。我觉得讲这样，我自己的脸好像也很奇怪。等一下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边有看到一个纹，那我就可以用这边没有纹的区域，所以先透过 Shift 键按住，点一下，这就是我定义的一个区域。接下来呢，我可以透过点一下，你看这中间纹路是不是就被我消掉了？再点一下，可以发现吗？那个眼袋的部分是不是就消掉了？那鱼尾纹，这是不是也很简单？点一下，可以吗？那如果你要把法令纹也消掉，是不是如法炮制？你就找那个皮肤好的皮肤，如果你自己的皮肤找不到，没关系，我们用别人的皮肤。例如说你找别人跟你合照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叫换肤。像例如说眉毛，我就觉得这眉毛比较深一点，那我们男生比较少化妆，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用别人的眉毛取代？好，其实我现在做的是类似这样一个概念，就是你看这边一颗一颗的，我也可以点一下，然后那一颗一颗的就没有了，可以吗？知道我在点什么吗？好，这边有一颗，点一下，这边是不是就变没有了？好，那像这边是不是有纹？可以把它点。那你觉得这样做完之后，有没有觉得皮肤是比较那个就是没有纹路的皮肤，是不是就会看起来比较年轻一点？对吧？就前面大哥点头，你们太没有良心了。等一下我就去看你们的照片，这样知道我在做什么吗？这叫修容工具。